就这车啊，配件说啥不能要费用，给点人工得了。它这车啊，到6万公里就会出现一个油温过高的故障。出现问题之后呢，仪表会提示这个变速箱故障啊，然后这个水龙头、发动机光灯点亮，开起来之后啊，这车很肉。就这变速箱啊，它没有放油螺丝，只有检查口，该咋不咋的。你看没有，人家都不让你换油，还怕换出错了。现在看到这个传感器啊，就是感应这个变速箱油的温度的，然后呢来回馈给电脑，让变速箱完成换挡。它报错啊，是因为它的这个电器元件啊疲劳了出现的这个故障。就这玩意儿，配件钱啊，这车说啥不能要，不好定价。不是原装，胜似原装啊，绝对杠杠的。点赞加关注，修车不迷路。